门的红甲古厝甲卫生所来合作，而这个古厝菜告示牌，提醒游客来到北门，卖部分，留予游客好空气、好环境。 台南市北门区的洪家古厝有将近100年的历史，有真侪游客专工来这参观，也有一寡游客来到这会食薰，甚至乌白蛋混杂啊，为了响应无薰的环境，洪家古厝甲北门卫生所合作，伫古厝内采无薰的告示牌啊，互环境的品质变更较好。所以我希望游客来阮北门这啊较严定，也是即个洪家古厝游览的时阵，伊闻到是自然咸咸的海风味，毋是薰味。 采这个告示牌啊，确实有效果。有真侪游客看到牌啊，都无食薰啊，甚至连厝做后生嘛遵守这个规定。有100年盐埕历史的北门，伫正卡盐埕附近，都有真侪古厝，这几年来已经成为热门的观光景点。希望游客到北门游览的时，会使遵守无食薰的规定，共同维护这个美丽古厝。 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知道更多的新闻内容，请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另外，可以上 LINE 贴图小铺来购买华视主播的官方贴图。